现在我要介绍一个最简单的微分方程式的一个解题的观念哈。好，我们说的最简单的微分方程式是指这个左半边只有对 x 微分的相次，一次微分的，右半边的话是跟 x 有关的函数形态。好，这个类型的问题到底要怎么解它呢？啊，这最简单的一个类型哈。 其实只要左半边对自变数做 integration， 右半边也对自变数做 integration， 那答案就算完了哈。我们可以左半边对我们所看到的 x 变数做 integration， 右半边一样的动作，积分的运算都一样。好，加上一个积分常数 c 给它，那这个微分跟积分可以抵消掉。 所以左半边的话就会得到，应变数 y， 好，是一种没有微分的 y 了哈。好，然后右半边的话呢，右半边的话是跟 x 有关的函数形态的这个积分，那只要给我一个适当的 f， 我就可以算出它的答案是什么了哈。好，不定积分的关系加上一个积分常数 c 给它。那以两个简单的例题来解释一下这个方法的应用啊。 好，第一个讲法是说，例如了哈，我现在给你一个 y 对 x 的微分会等于 sin 的 3x 这样的问题。好，我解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想要采用上面的观念来解它。我们试看看怎么解它。好，因为左半边单独一个对 x 的微分的相次嘛哈，那右半边是一个跟 x 有关的函数形态。 所以我只要把原来的方程式做自变数的积分，那就可以算出我的答案来了。好，因为这是我原来的问题了哈。然后我现在我只要对里头的这个微分项啊做自变数的积分，右边也是啊对自变数做这个积分。好，那。 微分跟积分是可以抵消掉的啊，所以左半边的话就可以找到没有微分的 y。好，我把这个再往旁边写。好，那右半边的话，这个三角函数的这个积分的话，要有基本概念的哈，它的积分结果的话是负的三分之一乘上 cosine 的 3x。 好，那不定积分的关系，我要加一个积分常数 c 给它。 啊，也许这个积分常数 c 刚刚就可以写上来了哈，都可以了。好，这是我们算出来的答案。好，类似这样的观念，我再解一个题目给大家参考一下。好，例如我想要解这个应变数微分变等于。 这个自变数的两次方啊，例如我解这个问题，好，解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们因为是标准问题的哈，我们就采用刚刚的观念来解题。好，刚刚的观念我们再用一遍哈，我现在是应变数微分等于自变数的平方。好，现在左半边右半边同时对自变数做积分，左半边。 积分它，右半边也积分它。好，那不定积分所产生的积分常数，可以在这个时候把它写上来，或等一下写都可以了哈。好，那微分跟积分的运算是可以抵消掉的，这微分这个积分的运算可以抵消掉，这样的话就可以算出没有微分的应变数 y。好，那基本函数的那个积分公式要应用一下哈，它可以找到。 积分之后的答案，好，那答案是三分之一的 x 3次方，再加上一个积分常数 c， 好，这个就是这个问题的答案。好，以上请参考。